中国对美国出口因关税暴跌，面向“一带一路”贸易稳步增长。大家好啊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。华尔街日报2025年5月9日专题报道：中国对美国贸易暴跌，特朗普关税措施加剧中国对美国出口下滑。与此同时，对东南亚、非洲、欧洲和拉丁美洲出口激增，抵消了对美国的出口下降。根据报道，中国海关显示，由于特朗普的关税措施，迫使北京将更多的商品转向东南亚、拉丁美洲、欧洲和非洲。总体而言，中国4月份出口增长表现出惊人的韧性。以美元计价的数据显示，4月份出口同比增长 8.1%。但是，在这些数据的背后，正在发生巨大的变化。根据中国海关周五发布的相关贸易数据，4月份中国对美国出口同比下降 21%， 对东南亚国家出口同比增长 21%， 对拉丁美洲出口同比增长 17%， 对非洲出口同比增长 25%， 对欧洲出口同比增长 8.3%。 如果更具体一些，按照中国海关公布的数据，2025年前4个月人民币计价，中国货物贸易进出口总值 14.14 万亿元，同比增长 2.4%， 其中出口 8.39 万亿元，同比增长 7.5%。 东盟为中国第一大贸易伙伴，前4个月贸易总额 2.38 万亿元人民币，增长 9.2%， 占外贸总值的 16.8%， 其中出口增长 12.6%， 进口增长 4%。 欧盟为中国第二大贸易伙伴，前4个月贸易总额 1.78 万亿元人民币，增长 1.1%，占外贸总值的 12.6%， 其中出口增长 6.1%， 进口下降 8.1%。 美国为中国第三大贸易伙伴，前4个月贸易总额 1.44 万亿元人民币，下降 2.1%， 占外贸总值的 10.2%， 其中出口下降 1.5%， 进口下降 3.7%。 另外，也是最重要的，面向“一带一路”国家合计贸易总额 7.25 万亿元人民币，增长 3.9%， 占贸易总值的 51.28%， 其中出口增长 9.6%， 占总出口额的 49.46%， 进口下降 2.8%， 占总进口额的 53.91%。 与此同时，民营企业进出口比重提升，机电产品占出口比重超过60%，其中自动数据处理设备及其零部件、集成电路和汽车出口增长。进口方面，铁矿砂、原油、煤炭等主要大宗商品价格下跌，机电产品进口值增长。根据《华尔街日报》，这些数据凸显了美国对中国商品征收关税对全球贸易改变的程度。如今，美国针对中国商品的关税已经上升到 145%，中国针对美国商品的关税也上升到了 125%，
伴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中美两国的货物贸易逐渐归零，而世界贸易的格局将进一步变化。有人问怎么看？从数据的角度不难看出，在进口方面，特别是中国从欧洲和美国的进口正在大幅度下降。有人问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这就是中国的产业升级和技术革新。很多东西之前依赖美国和欧洲的进口，现在不需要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中国逐渐不再依赖美国和欧洲的先进产品。在这个情况下，使得中国有能力有权利在全世界重塑贸易体系。在世界这样的变化，因为特朗普的关税正在改变，其实在意料之中，是历史的必然。按照地缘政治学者约翰·米尔斯海默的说法，单极霸权现象属于历史异常。人类文明的发展，它的常态恰恰是一个多极世界，包括经济与贸易往来。我一直在思考这样一个问题：假设没有特朗普在2018年开启的关税，当今世界的贸易格局会是怎样一番景象？咱这么说，一个多极化的世界肯定是必然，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。如果没有美国特朗普非常另类变态的关税和保护主义，可能这种美国欧洲主打服务、新兴经济体与其他发展中国家主打制造的模式，可能还会延续很多年，只不过是缓慢的衰减。这里边的主要因素也非常简单，就是惰性与惯例。因为惰性和惯例，按照劳尔·普里斯比什和伊曼努尔·沃勒斯坦的论述，它会产生一种制度性质的依赖。什么意思？比如说，我之前跟美国做贸易，不是因为美国人特别好做贸易，而是系统造就了美国人特别容易做贸易。正因为美国人特别容易做贸易，特别容易下订单，所以给我产生了一种惯性，我一定要与美国人签署订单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这种经贸往来的关系就是以美国为中心，最终到达美国的经贸关系，而这些东西它产生的惰性和依赖也就显而易见了。在没有关税的时候，这变成了一种常态。我每天睡觉，我每天吃饭，我每天早晨起来，我想到的东西就是如何通过任何一种方式把它卖到美国。因为美国让这些东西畅通无阻，美国也需要我的东西运往美国。但是现在关税来了，它起到了一个作用，就是之前我一切可以做到的东西，现在做不到了。我想卖过去的东西不能通过直接的途径卖过去了，怎么办？这里边有人说可以转口贸易，另外一个就是寻找新兴的市场。这里边给大家举一个例子。当年大野猫在中国海洋大学留学的时候，那是2005年，我当时就听说过青岛乡下有一种电池叫虎头牌电池。我从来在市场上就不知道有虎头牌电池，直到我听说这个虎头牌电池在2005年的时候在非洲畅销。这说明了什么问题？在世界上的很多地方都渴望过好日子，过欧洲和美国这样的日子，这也是为什么传音手机在非洲可以热卖的缘故。为什么是这样呢？
因为传音手机可以用低廉的价格让非洲本地人接触到前沿科技，这就是一种渴望发展的憧憬。而这种渴望发展的动力，恰恰是做贸易的某种福音。这告诉他们，这里有一个潜在的市场等待他们去耕耘。所以在特朗普关税面前，他给了我们一个机会，就是放弃之前的惰性，去发展新的市场。新的市场可以转口贸易，赚取更多的美元，也可以在当地深耕当地的市场，与中国形成经贸一体化。之前没有关税，我们有惰性不去开发，现在有了关税，它会强迫我们去开发，进而快速改变全球的贸易格局。在这个时候，中国的工业已经占据全球35%以上，中国的科技专利占据全球的50%以上。也就是说，中国有能力，中国也有潜力，中国也有人才，中国也有技术，去重新塑造以中国为中心的全球贸易体系。但是之前呢，我们看到了这样的依赖，这样的依赖就造就了以美国为中心、西方发达国家为辅助、广大发展中国家为衬托的世界系统与结构。在这个结构当中，美国与其他发达国家为规则的制定者，负责专利、金融、高附加值产品以及服务，而广大的第三世界国家只能负责提供原材料和劳动力。如果没有特朗普的关税瞎折腾，这个系统可能会持续很久，包括中国在内的广大发展中国家也不会想着去革命。原因也非常简单，现在的美国跟以往的美国不一样，在特朗普的治理下，美国在世界系统当中的霸权他不想要了，而特朗普想要的是绝对霸权。之前的美国霸权跟特朗普想要的绝对霸权有根本性质上的不同。之前的所谓美国霸权，你可以不喜欢它，但是它是一种公共产品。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，假设没有美国海军在东南亚进行自由航行，与此同时，中国海军在东南亚维护自身权益的行动，那么东南亚地区一定是海盗四起，这样的情况根本就没有办法进行贸易。因为贸易所需要的是稳定，而全都是海盗的东南亚地区根本没有办法实现稳定。这就是所谓的霸权红利的外溢效应。但是特朗普在干什么呢？他想拥有的是绝对霸权，只是给美国好处，全世界其他国家都不是人，都要给美国服务。特朗普的关税就是为了这个目的。他的如意算盘，或者他的认知，美国只有美国才是一切财富的源泉。就像如同一些古墓派公知的说法，只有跟美国搞好了关系，就能一定发展繁荣。因为古墓派公知仅仅看到了当年的日本、韩国和台湾岛上的国民党反动派，殊不知美国允许他们繁荣发展的原因，是因为中国的原子弹和苏联的存在。加勒比海地区的海地跟美国的关系特别好，但是为什么海地人民至今为止还是以吃观音土为生呢？为什么海地至今为止如此贫穷呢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美国不是一切发展的源泉吗？为什么美国不允许海地发展呢？回到正题，这就是特朗普的规划，他想让全世界都变成海地，因为他认为美国天下无敌，
没有了美国，全球就没有办法生存，所以他会通过关税威胁全世界与美国切割。实际目的是这样的，让世界各国1对1与美国谈判，进而美国获得它的绝对霸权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之前所谓的美国单极霸权、世界系统架构，这一切现在都在瓦解，一切都在加速。最直接的例子就是中国针对东南亚、非洲、中东地区以及拉丁美洲的贸易总额的快速增长，特别是面向“一带一路”沿线国家，贸易总额已经超过了50%，而且是进口大于出口。也就是说，中国正在向全世界全面开放，特别是第三世界发展中国家。从数据上看，比较去年，中国面向“一带一路”国家的贸易还不到总额的50%，如今已经突破了总额的50%。从47%到51%，用了短短不到4个月的时间，很显然一切都在加速。按照这样的发展，未来的世界最起码是2个中心，一个中国，一个美国。但是如果美国继续拉胯，美国继续内乱，美国不思进取，最后被中国完全取代的话，那就是美国人需要负的历史责任了。大家怎么看？底下留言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就到这儿。喜欢大羽毛节目，别忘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没订阅请订阅一下，谢谢大家。